91年的我过上了90%的人都向往的农村小院生活。大家好，我叫李同然，一个在东北农村花了18万买个小院的90后。我在这小院每天过着忙着种地、闲了喝茶的悠闲小日子，终于可以整个人都沉浸在自己的世界了。身边的人会问，在这里过这样的生活不孤单吗？我想说，这就是普通人里最幸福的生活。虽然院子不大，但是干净整洁，可以按自己的方式去生活，踏实还自由。待着无聊呢，可以在院子里晒晒太阳。农村最不缺的就是大自然的能量，抛掉那些无关痛痒的社交，把时间花在自己身上，越来越能体会到那些细微的小幸福了。其实这就是自己追寻生活意义的所在，不和别人攀比，珍惜眼前所拥有的一切，知足便能长乐。其实从某种程度上来讲，一碗粥一碟咸菜就可以吃饱，活着的成本其实没有那么高，也没有必要非要追赶什么，更不必总想着应该拥有更多。只要你愿意，完全可以不用那么用力的去生活，不用把日子过成紧绷的弦。我现在的想法就很简单，就这样悠闲的小日子，不需要什么社交，吃好喝好睡好。换做之前，我会觉得这是摆烂，现在明白了，这是成年人最高级的清醒。减少那些不必要的焦虑，放下那些无意义的内耗，适当的放过自己。我们总以为过得好需要很多铺垫，却忘了最本真的快乐往往藏在最简单的满足里。现在过得最得劲儿的是什么人呢？就是内心平静，不和人攀比。你住你的高楼，我守我的小院；你追你的名利，我种我的菜地。无论过程是什么，到最后谁不是过着柴米油盐平凡的小日子呀？我这清晨被鸟叫唤醒，抬脚就能踩进湿润的泥土里，这种踏实是楼房给不了的。比起城市的高房价，一个乡村小院花不了多少钱，却能躲进大自然的方外之所。累了就收拾院子，烦了就晒太阳发呆，不必应付堵车，不用听邻居那些噪音。年纪越大呀，越明白，这方小院哪只是个住处啊，这是能让心真正落地的地方。这是只有在农村生活才能懂的幸福感。春天真的是一年当中最好的季节，天气不冷不热，没事可以发呆一整天。很庆幸选择这种慢节奏的田园生活。我想所谓的幸福感，就是把那些抽象的概念过成一个个具体温暖触手可及的日子。收拾完呢，咱们依旧吃点喝点。今天也是简单的饭菜，大玉米和黄瓜蘸酱，还有放了好几天已经蔫巴的辣椒。我发现了，我的嘴已经麻了，吃啥都感觉不到味儿了，辣椒也不知道辣，玉米也不知道香，整老半天呢，就是得 K 一瓶，一瓶下去呢，就是烦恼全清空，越喝越轻松。我干了，你随意。大家好，我是大王，我是小汪。今天我们来聊最近舆论场一个非常火的事儿啊，就在前几天4月28号，官方在官方账号上发了一篇文章，标题叫做煽动躺平的他们正忙得脚不沾地儿。这个文章一出来啊，评论区啊直接被震惊了。就微博平台啊等等各种评论区就出现了各种高赞评论啊，比如果我去烟草公司上班有编制，那我会努力奋斗创造价值。还有什么请国家给我安排个好工作，一举戳破境外势力的阴谋。还有人说啊，理想中的年轻人的模样应该是这样的：加班奋斗，积极生育，高位买房，努力尽孝，扩大消费，自助养老，及时去世。从评论区看得出来啊，不少人他本来是安安静静的在躺平，这下可好，受刺激了，叛逆了。你看，今天我们就把这件事啊掰开说说，就聊聊这篇文章讲了啥，网上又都咋评论的，而且呀，你看也有支持的，咱们就来看看这些支持者的神逻辑，再分析一下躺平真正的根源到底在哪儿，因为毕竟要解决问题嘛。那境外势力资助这件事儿到底靠不靠谱呢？还有啊，境外势力这个叙事框架放在今天为啥没那么好使了？先说说这个新闻本身啊，就是2026年的4月28号啊，那发文了嘛，说某境外组织资助各类反华媒体、智库炮制各种什么奋斗等于被剥削、阶层固化等于努力无用等等啊，这类叙事。还有某境外组织呢，大力资助所谓的躺平网红，批量生产躺平即正义、反内卷等于反剥削这类短视频。
开展系统性的躺平洗脑。这文章还说呀，就那个反华势力他们自己可没有躺平啊。那有关国家推出了系列的经济法案啊，振兴工程、人才计划、高薪挖角全球人才，他们只希望中国青年躺平，把发展红利啊、战略机遇、民族未来拱手相让。这个文章发出去之后啊，包括央广网啊、央视新闻客户端、观察者网啊，都跟进转载了。微博话题就是境外组织大力资助网红煽动躺平，直接就上热搜啊。知乎上同一天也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如何看待这篇文章？就是境外组织大力资助躺平网红。这个文章开始的时候，这个浏览量那高达上千万，回答有上几千个。当然呢，很快这个评论区就被控制限制了哈。然后很多回答呢，很多人说他一回答问题就限制展示范围了。不过呢，微博作为更为开放的实时平台，还是总有那些不合时宜的阴阳怪气的评论露出来。要不这微博的股价怎么一路狂跌呢？因为资本啊早就看出了其中的风险，这微博股价已经脚踝斩了啊。不过我觉得这几年这网红这词儿感觉真的是用的有点太烂了，就各路网红齐登场，但是万万没想到连躺平都有躺平网红了。如果说在躺平这条赛道上啊，真有网红的话，我还真就想到两个人，一个是李雪琴，一个是余华，他们俩都是属于那种就是特别有点那种好像略有躺平的精神，然后又特别理解当代年轻人，所以说他俩在这个网络上口碑都挺好的。那我得说啊，这个余华现在大概率是真躺平了，因为他就吃老本就够了。但李雪琴人家可一点都不躺平啊，就他发那些什么成名的一些视频，什么吴亦凡你好吗我什么那些视频，那绝对不是躺平，那其实绝对的卷啊，而且卷就是口头躺平，实际内卷。对，实际内卷，这就是很多学霸的特点嘛。对，只是用躺平做这个段子是吧？对，在学校的时候玩，然后回家呢自己使劲学习。我们再来看看这个网上这些评论它有多夸张哈，给大家展示几条高赞评论。这些网友评论员那一个个都是堪比段子手啊。比如有人就提出了啊，请国家给我安排个好工作，一举戳破境外势力的阴谋啊，早九晚五，双休五险一金，给我一个有编制的职务，我立刻跟反动分子不共戴天。还有人更夸张啊，说他自己爸妈就是境外势力啊，为啥呢？说他爸妈总跟他说不要太累，累了就不要干了。然后呢，这爸妈他们自己还那么拼命努力攒钱给孩子买房子结婚，这跟境外势力不就一模一样吗？是吧？让别人躺平，自己努力。还有人说，这境外组织感觉就是一个筐啊，你们啥都往里装呢。经济不好呢，境外组织的锅啊；生育率低是境外组织的锅，结婚率低、离婚率高都是境外组织的锅。还有网上一般一些热点事件出现，然后老百姓抱怨，更是境外组织的锅。对，还有一个微博网友说的挺有意思啊，他说这境外组织啊，明显是脑子不好使，缺心眼儿啊。为啥呢？那你要造成伤害，应该是煽动内卷呢，卷才是最优解啊。因为卷啊，可以进一步挤压上升的空间，还能通过过劳啊，从身体上、精神上来制造紧张，这不就真正造成伤害了吗？那你看境外势力，他现在他不这么干，他反而是煽动躺平。你看那些条件好、机会好的，那根本就人就不躺平啊，他越这么搞啊，越给他们脱颖而出的创造条件啊，这钱不就白花了吗？也有人呢，直接把张雪峰的事儿拿出来说，就说你看，张雪峰啊，那么拼搏奋斗，那都没来得及享受。那凭什么就说其他人就不应该躺平呢？说大家应该因为张雪峰呢反而警醒，是不是应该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啊？还有人啊直接写了一句诗，叫“垂死病人惊坐起，境外势力助躺平”。你看网友这文学功底啊，也是一再显露。最绝的，我觉得应当属这位署名江左梅郎的评论，这名字就有意思。对，你看这条评论那写法是很有意思啊。他是先表态支持，说明啊境外势力确实不怀好意啊，然后做出一副一本正经配合的样子，然后话锋一转，就开始用股市来解释躺平和内卷是咋回事。他说啊，你看以投资角度来看哈，这躺平的行为是本质是啥？是空仓啊，甚至呢，它不是做空，只是空仓而已啊。努力上进、拼命内卷的这个行为是什么呢？那是高仓位，甚至是满仓融资啊。那对比股票。那这个筹码呢，就是自己的时间、精力和身心的状态。那如果加了杠杆那还有杠杆成本，比如健康的透支啊、家庭的缺位啊，换取的呢就是社会地位啊、经济回报和职业的自豪感。
那么境外势力资助躺平博主就是啥意思？就是让年轻人空仓，不要投资这个市场了。但年轻人他也不是傻子呀，他自己也会判断，对不对？就像炒股的人，他自己会判断这个市场。别说，还挺形象，就是市场好的时候，经济好的时候，那还需要别人说吗？自己肯定就满仓了嘛，对吧？对，所以他的意思就是，如果这个市场始终稳中向好，一路上扬，你如果拦着不让他投，那他就会更拼命。对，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嘛。只有呢，这年轻人啊，他被市场教育了。他知道啊，这个市场里的宿命不过呢是被大资金玩弄于股掌之间的可怜人的散户，知道这个市场融资远大于分红，知道卷生卷死博来的资本利得，离信息近的人呢，人家早就埋伏好了，大资金呢又可以做局来请君入瓮。当散户啊知道自己的这个仓位啊就是被人家割的那些抓手，这些年轻人经历过这些教训，就会深刻领悟到，有仓位才会亏损，你没有仓位，你空仓你就没啥亏损的，是吧？只有空仓运行才能保得住自己辛苦赚来的财富和自己的身心健康。所以啊，这个仓位就是软肋，是出血点。那如果你上仓位了，那就不是不挣钱的事儿了，那就是会受到各方面的蚕食。那理性的行为是什么就是如果你对市场不看好的时候，那就是空仓运行。然后呢，他话说回来啊，说这个隔壁市场的老王吆喝啊，就隔壁市场老王就境外势力呗就吆喝说你这个市场不好啊，你这里赚不到钱，大家空仓算了。他们居然这就是居心叵测呀！但是市场好不好呢？在这个市场里到底赚不赚钱，大家是自有判断的。甚至可以说这个散户，也就意思就是这年轻人他本来是非常容易满足的。啥意思呢？就是正所谓3根阳线改变信仰，就是你给人家来3根阳线，人家就拼命奋斗了，人就去加仓，甚至满仓了。最后啊，他还引用了武状元苏乞儿那部电影里的一段对白，就是皇上问这个苏灿说，你丐帮弟子几千万，你一天不解散，教朕怎么安心？苏灿就说，丐帮有多少弟子，不是由我决定的，而是由你决定的。如果你真的英明神武，使得国泰民安，鬼才愿意当乞丐呢。你看，这丐帮帮主的基本盘实际上不掌握在自己手里，而是掌握在皇帝的手里，是吧？那隔壁老王喊得再凶，钱包在我手里啊，空不空仓还得看市场是让我的仓位赚钱还是亏钱。如果这个老王喊大家空仓，结果这市场大涨，是不是？你信不信踏空的这帮人就能把鸭的脸给抽中？如果要是市场不行，那喊我们空仓的这个老王啊，那就可堪称大家的义父啊。这条评论写完，那整个逻辑链条啊，真挺自洽啊，这比喻挺恰当。这么一说就说得挺明白的，而且滴水不漏啊。可以说这个评论我觉得非常有艺术性啊。那这些评论都说明啥呢？就说这官方账户发出一篇文章，其实肯定是想要正向引导呗。结果呢，这个评论区呢，就是显见符合官方的声音。这种程度的舆论状况，值得好好思考一下。就说以后叙事啊，是否还能按照这种逻辑来进行？当然了，也有一些能人志士、贤达之人就站出来啊，努力要去解释啊，就为什么官方会有这样一篇文章，就是大家也不要嘲讽啊。你看，就典型的这位啊，他说啊，你看这个宣传啊是有关部门做的，那人家是在履行职责，本身没什么问题啊。那国安部门呢，本来就是要查境外势力啊，在舆论场这么多年了，还有人会觉得中国舆论场里面有境外势力的人在渗透吗？如果有，那就是智商问题了啊。这个宣传的语境只是被很多人给误读成躺平全是境外势力的问题，所以要客观来进行看待。因为这个躺平的问题啊，是被境外势力给兴风作浪了，就是说白了就是他给放大了啊，就导致躺平的问题现在客观存在的比较普遍。所以啊，做这个宣传是无可厚非的。但解决躺平的问题呢，当然不仅仅是要解决境外势力的渗透，更关键是解决现实中那些无效的内卷、不遵守劳动法呀，还要提供一些给年轻人的托举措施等等问题，这些呢都是根本。至于一些媒体人指责这个宣传，纯属就是他们自己思维跟不上，或者说是别有用心，没啥好评论的。你看这些同志在关键时候站出来，这都是好同志啊。咱们看完这些精彩的评论啊，我觉得还是要重点解决问题哈。就是官方既然提出境外势力，但目的也是要解决问题嘛，那就要解决这个躺平问题。咱们先来看看，那躺平它为什么会出现这件事儿，咱们先分析分析。
先来看一个数字啊，就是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数据，今年3月份青年的失业率是16.9%，这是今年以来的最高点。有专家就指出啊，年轻人的实际失业率啊，可能啊会高于这个数字，而且可能是远高于。内部的统计可能已经接近34%。从结构层面来看哈，这一轮的躺平热潮呢，相当一部分是国进民退的一个代价呀。所谓的国进民退，最直观的啊，就是一些行业里国企会变得多了、强了又大了。那民企呢，在被并购、被退出，很难就继续扩张嘛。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呢？你看从表面上看，那就是比如同一个项目，国企呢，它就更容易获得贷款啊，因为比较安全，是吧？它会获得更低的融资成本，也更容易，比如说房地产行业就更容易拿地，更容易参与重大的工程。那资源基本就向国企来进行倾斜嘛，这已经不是秘密哈。那在中国，如果要想把生意做大呢，也往往要跟政府有一定的关系。这几乎是一个公开的常识了。民企呢，除了没有这些红利之外，可能还要额外面对监管的不确定性啊，比如政策就有可能发生变化，今天政策是这样，明天政策就可能是那样了，比如教培行业是吧？那搞得很多民营企业呢，它不是没有钱，也没有或者没有项目，它就是呢不敢投啊，现在呢也不想去贷款去扩大生产了。很多企业家呀，他就想稳住自己的基本盘就行了，那再融资再贷款就扩大自己的生产或者多元化呢，这个念想现在也慢慢的在熄灭哈。包括很多创投机构，你看基本上也偃旗息鼓了，很少听到创投机构大手笔像10多年前那种投入了。也如此，家庭也是如此啊。就像一些家庭，他现在手里是有积蓄的，但是不敢咋花呀，道理这也是一样的。我们之前讲过一期啊，就是中国200万亿的这个房地产的缩水，就导致这个 GDP 好像还在增长，但是呢，居民的这个经济的体感温差却是下降的。因为房产的财富缩水就导致很多人本来你看房产它一直在增值嘛，然后也是比较大的一笔财富，他花起钱来心里是有底气的，但是现在就不太敢了，因为这个房产都在下跌甚至成了负资产，那你说他敢花钱吗？总之这些结果最后就是导致新增的投资长期的资本开支重大的项目机会大多数都流向了国资体系。那民企内卷过后，剩下的往往就是一些卷王，还有一些搞诈骗的，还有一些搞压榨的或者是一些剩下就刚才我讲，就干脆就守业就行了，躺平算了。当然了，国企承担公共任务本来就是它的使命，但问题是，当这个市场竞争和资源配置被过度的行政化之后，经济活力肯定会下降。一个社会里它最有活力、最能吸纳就业、最能制造上升机会的，那就是民营企业，而非国企业。如果你指望10个人里面如果有9个人将来是带编制的，那就是梦回1984了，那是有点可怕哈。而且你看民企，它往往就是凭借能力，因为老板要赚钱嘛，你能力强，你就会上位你就会获得更高的职位，赚更多的钱。但是国企里可不是这么回事，大家都知道哈。那国企里更多的是你会不会来事儿你有没有背景等等，而不是以能力来论。对，而且国企的效率就远远低于民企，就让我想到之前那个飞信和微信的事件嘛。你说其实飞信的这个发明是吧，本来是在微信之前，而且那一阵我记得都已经非常火了。对，大家就因为以前用那个什么运营商发短信都是要收费的嘛，1毛钱一条，然后飞信出来了之后，居然可以免费发了，大家都用那个，就基本上它已经属于好像有点轻而易举获得大量用户。对，就没想，而且它完全可以垄断了之后，它禁止微信就是开展这个微信业务，那它就是一股独大呀。对，而且微信的那些功能，你说飞信做不出来吗？它也可以做出来，对不对？说白了就是飞信它就不可能出现张小龙这样的人物，激发张小龙式的这种创业激情，从而带领微信然后一举超越包括 QQ 包括飞信之类的这些东西。就是你想，当时领导飞信的这个业务部门的业务领导，他会有那么大的激情和积极性，包括他能招揽那么多的人才来为他去做飞信吗？那没法跟微信比的。所以我们可以很明确看到，这个民营企业它就是效率高。如果当民营这些企业的空间被压缩了那年轻人奋斗的收益率就会下降。大家嘴上说躺平，但是你看送外卖跑滴滴的那些人也没有闲着呀。
无非啊，他们就是不再相信拼命一定能改变命运而已。这些人在失业之后，那为了维系一个家庭的经济，那只能去跑滴滴外卖，其实也是非常卷、非常辛苦的。当然，他的躺平啊，除了宏观的经济因素之外，还有啊，就是组织和个人之间信任的一个消失。现在员工和公司的关系是啥呢？就是现在双方主要是讲短期的关系，而不讲长期这种关系。就是以前，比如像进了一个大厂之后，然后咱就踏踏实实做，从基层员工做起，最后呢做到中高层啊，从而呢收入一方面啊水涨船高，另一方面呢也会获得一些长期的股票、期权等等哈，然后实现财富的自由。现在年轻人也看透了哈，这种机会少之又少了，也不太奢望了。所以现在网上有一句流传很广的话，就是大街上到处都是生龙活虎的中老年和毫无生气的年轻人。这个现象它既普遍又非常的讽刺，但是它不应该是一个社会的常态。那境外势力它真的有可能会去资助一些博主吗？或者网红，或者是躺平博主也好，其他博主也好？这个世界没有绝对的事儿嘛，从逻辑上来说呢，它也不是完全没可能哈，但是大概率啊，这种可能性是比较低的。为什么呢？就首先啊，你说境外势力主要指西方的发达国家嘛，这些国家它是民主国家，它都是有个预算问题的，就是境外这些组织的钱，它如果要花在影响中国的舆论上啊，比如它可以买记者呀，可以资助媒体做国际广播，资助研究机构啊，还有就是花在这些网红上，就是支持这些不买房、不结婚、不消费的短视频博主这些人的身上。那这个投入产出比是多少呢？这种事儿是要做成本收益分析的。你看美国哈，自从特朗普上来之后，其实在这方面他是缩缩经费的，包括那个美国之音都搞了多少年了啊，几十年了。所以要说这个境外势力它确实是存在的哈，这个美国之音它就是一个鼻祖，是典型。但是你看去年就把这个美国之音的中文台给取消了，为啥呢？因为美国之音类似这样的一些机构啊，虽然这些相关机构它是花了不少钱哈，但是其实它这个投入产出比已经非常之低了。就在互联网时代，像美国之音的这种老派的媒体，它的流量是非常之低的，没啥影响力，投入产出比太差。所以你看这种事儿呢，他做成本收益分析之后，一个躺平博主，他内容触达的往往是已经躺平的人哈，或者是想躺平的人。但你看正在奋斗的人看了这些东西，其实啊没什么太大用。所以呢，这个钱他花的是不值当的。其次啊，就很多躺平博主啊，他根本就没有什么境外资助，他们是做了些视频，然后有流量，然后有广告收入。这广告收入啊，就让他继续有钱、有动力去继续拍片儿。这就是本来就是一个自洽的商业闭环。那当然，如果这些收入，因为这些收入毕竟来自于国外的一些平台嘛，那如果这些来自于国外的金钱，这平台的钱、广告费的钱也算境外势力的资助的话，如果这么算的话，那几乎所有的内容创作者都可以套上这个框了，那就没有办法进行区分了哈。最后咱们再说说啊，这境外势力这个叙事框架，那在上个世纪确实是挺好用的。就冷战的时候啊，信息不对称嘛，普通人也没有渠道去验证，那时候也没啥互联网。那如果说境外势力干了这干了那，那基本上民众都是相信的啊。那今天的这个情况已经完全不一样了。现在这些年轻人，你像刷抖音、快手的，然后还有不少人同时也在刷 X 啊，能翻墙的随时也就进行了一些信息对比。就算不翻墙，国内这些信息流也有足够多的角度。你去看微博，现在很多评论区是吧？那这些评论也好，或者一些博主发的言论，那跟墙外也差不多了。更关键的是，这些人年轻人他有自己直接的生活体验呐，他们知道自己为啥躺平啊，那不是因为看了一个短视频就被洗脑就躺平了呀。你想，就算现在有个年轻人在这躺平，你告诉他有一个正大光明挣大钱的机会，他能不去吗？他肯定去啊。那就是因为啊，很多年轻人他投了可能上百份简历也没人回，或者是给他薪酬待遇过低，或者是过累，或者是发现呢，这考公才是唯一靠谱的出路啊。你看大家常常觉得这个小孩越来越聪明嘛，其实年轻人他也是一样啊，他们因为摄取的信息的维度会非常多，所以他们也是有自己的判断能力的。那如果把一切行为都归结于这个境外势力洗脑，那年轻人的反应他往往就不是恐惧啊，或者是相信，而是觉得啊是在把他当傻子。所以这一次的舆论啊，应该说不是偶然的，就是有关部门如果想在舆论场上讲一个大家听得进去的故事啊，需要认真研究一下新的方向，讲一些呢更符合逻辑、更有说服力的叙事，
而不是参考以前的这种思维模式和行事的方式，用境外势力这个框来框住一些问题啊。当这个评论区都在阴阳怪气的时候，那些原本可能被说服的人，也会被这些阴阳怪气给盖过去了。再比如，我再提供一个思路那就是透明化。比如你看，有一位网友说的很好，他说他想知道境外势力究竟赞助了谁呀？赞助了多少钱呢？公开一下，我们提前把这些人拉黑。另外呢，建议大量增加工作岗位，彻底粉碎境外势力的险恶用心。任何叙事如果能够提供尽量详尽的数据和来源，并且在网上公开透明，那么一切说法都会更有说服力，无论是慈善还是境外势力。本期就讲完了，下期再见。下期再见。